随着中非之间合作领域逐步拓展，中非在数字技术等新兴领域的合作也正在培育新动能。从一条海缆到一个村庄，不少中国企业正在借助数字技术的力量，给非洲经济社会的发展带来改变。我们已经完成了南非站点的设备安装，下周呢，我们计划在坦桑尼亚站点呢进行这个海缆登陆设备的安装。你那边的话，现场配合有什么问题吗？目前的设备安装跟调试呢，都是按计划在推进，进展还算顺利。这场正在进行的视频会议，一边位于广东深圳，另一边则在南非的约翰内斯堡。会议讨论的是一项正在建设中的跨洲国际海缆项目。这项名为 To Africa 的超级工程于2020年正式启动，由来自包括中国在内的全球多家大型电信运营商共同发起。整条海缆线路连接亚非欧三大洲，几乎绕了非洲一整圈。这条海缆呢，总长度达到45000公里，是迄今为止世界上最长的一条国际海缆，连接沿途的33个国家。以及其中的46个登陆点，我们在里边拥有21个 T 的总带宽，整个海缆的整体的设计带宽呢是180个 T， 可以提供一个低时延、高质量、低成本的端到端的这个带宽解决方案，可以助力非洲的数字经济发展。作为全球网络连接极其重要的底层基础设施，海缆是名副其实的信息高速路。任磊介绍。他们之所以大举投入建设这一项目，也是看到了当地潜藏着巨大的通信需求。中资企业在当地的这个需求呢是日益旺盛。另外呢，随着非洲当地社会的数字化转型，非洲当地的客户呢对整个通信的需求是爆炸性的增长。非洲的海缆其实都是在10年以前投资建设的，所以我们从带宽的规模上来说呢，是成十上百倍的增长。To Africa 呢，寓意也是说，整个全球的运营商、全球的合作伙伴一起 Go to Africa， 一起走进非洲，帮助非洲缩小数字鸿沟的，并非只有海缆这类大项目。一个多月前，在赞比亚南方省的纳姆瓦拉区，一个小村庄就成为了当地首个智慧村庄站点。在一家中国企业的帮助下，村里新建起了一座通信塔和一座微型太阳能电站，可以为当地提供移动和互联网连接服务和电力保障。学校教室里还配备上了能够实现远程教育的智慧屏幕。There was no proper network. He's teaching using the blackboards and chalk, so illustrating some diagrams in sciences like biology. It's easy for me to teach and for the learners to get the concept.Because the 3D, which is shown by the Idea Hub, is more advanced. Mochila is far from the district. It's about 156 kilometers. In terms of sending reports, network was very bad. And we had challenges also during the night, maybe lighting services. We had no power. We could use the phones to screen our patients.But this time, you do everything that you want to do. 据了解，试点成功后，这一模式有望被推广到赞比亚全国100个村庄。中方企业积极参与非洲国家的网络建设，服务超过了9亿非洲人口。数字基础设施合作成效显著，农业、矿业、制造业、能源、金融等领域均从中非的数字合作中获益，加快了转型升级的步伐。非洲的实践表明，数字技术为经济发展注入了新动能，数字领域合作惠及民生。2021年，中非合作论坛第8届部长级会议宣布，中非共同实施9项工程，数字创新工程是其中一个重点，包含援建埃及卫星总装集成测试中心、喀麦隆光纤骨干网等18个与航空航天、卫星遥感、信息通信相关的项目。大部分正陆续立项，进入实施阶段。